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独处咖啡屋，我是一彩，和你一起了解生活，享受美好的独处时光。今天这期咖啡屋要讲的内容是，女人上了年纪，不建议留这3种发型，以为洋气，实际很显老，发型就该这么选，优雅美丽。希望你喜欢，订阅支持。随着岁月的流逝，发型成了塑造个人形象的一大关键，就像你的第2张脸。可惜的是，很多人在打扮时只在意衣服和饰品，却忘了发型的作用，结果选了个不太合适的发型，整个人的品味就下降了，气质也可能受影响。一个不合适的发型，可能让你看起来比实际年龄老10岁。有些发型常被戏称为大妈发型，它们有个共同点，让人显得老气横秋。女人上了年纪，这些大妈发型千万要避开。如今发型已经逐渐成为塑造个人形象的重要因素，就像是我们的第2张面孔。遗憾的是，许多人只关注衣物和配饰，却忽略了发型的重要性，最终选择了不适合自己的发型，导致整体品味降低，气质也受到影响。一个不适合的发型会让我们看起来比实际年龄老很多。有些发型常被戏称为大妈发型，它们的共同之处在于让人显得老态龙钟。对于女人来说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这些大妈发型是一定要避免的。1. 各式各样的盘头，既怪异又伤头发。一些大婶们对盘头情有独钟，尤其是在天津的公交车上，经常能看到盘着夸张发型的大妈，她们的头发被精心盘成高高的形状，颜色五花八门，造型奇特。不管你20岁还是30岁，照着这些较成盘头发出来后的效果，可能会让你有种大妈的感觉。即使是颜值高的明星如曾黎、李若彤，尝试盘头也只能靠颜值撑场。这种夸张的盘头很挑人，也很有舞台感，日常穿着休闲装时搭配起来就很奇怪，走在街上能引来路人的目光。大龄姐姐们如果喜欢盘发，不用挑那种太夸张的样式，简单的低丸子头或者中丸子就挺有范儿的。2. 齐刘海发型。第2点是关于中老年女性的齐刘海发型。像被称为最美杨贵妃的林芳冰，经常在各种活动中以一头整齐的黑长直发型，搭配鲜艳的套装出现。每次的照片一出，粉丝们都在评论区喊话她试试不同的发型。对于年纪大的女性来说，不管是长发还是短发，不太适合齐刘海，因为这样会让人看起来比较严肃，甚至可能让脸上的皱纹看起来更明显。随着年龄增长，脸部会自然地变宽，尤其是齐刘海会让下半张脸显得更宽。对本来就方脸或者脸型偏宽的人，这种发型可能不太合适。3. 容易踩雷的大妈卷发型。第3点是关于中老年女性容易踩雷的大妈卷发型。随着年纪增长，头发变少，很多女人会选择稍微卷曲一点的发型，特别是那种长度到下巴或者肩膀的泡面卷。这样的发型能增加发量，看起来也更时尚，特别受中年和老年女性欢迎。然而，这种小卷发不是人人都能驾驭的。这种发型会让脸看起来更大，有种老气横秋的味道，而且对颜值要求挺很高，打理起来也很费劲。就像何赛飞之前的小卷发让她看起来有点老土，换了大卷发后，整个人清爽多了，看着年轻又精神。英雄迟暮，美人白发都是改变不了的事实，但奥黛丽·赫本却说，女人的美是随着岁月流逝而增长的。换作以前，一定会对这句话嗤之以鼻，直到看到了这组平均年龄在60岁以上的女明星的合照，彻底打破了对中老年的刻板印象。刘嘉玲一袭鱼尾裙气场全开，何超琼身着小香风套装端庄优雅，杨紫琼简约大气的小黑裙也一点不输阵。
68岁的林青霞的红黑配更是惊艳，难以相信他们已经迈入中老年了。毕竟在大多数人的印象中，中老年都是烫着大妈卷，面色蜡黄，皮肤粗糙，穿着土气的油腻大妈形象。实际上，中老年女性只要找对打扮方式，都能像何超琼、林青霞一般美得优雅贵气。都说换个发型等于换个头，变美的秘诀当然就是发型。女人老了真别轻易留长发，看对比才知其有多土气压身高。1. 老了留长发 vs 剪短发，长发劣势太多。普通中老年女性要想像明星一样越老越优雅，发不留长是必要条件之一，看这个对比图就懂了。黑长直线条太拖沓，老了留长发显老又压个子，换成长卷发更踩雷，油腻沉闷还会显脸大。再看叶倩文的清爽短发，美了很多倍。2. 女人60-70岁留多长的头发合适？看教程。方法1：最万能的发长公式，精准定位发长。想要打造出完美的短发，关键在于掌握合适的长度。一个简单的方法是测量下巴到耳垂的距离，如果这个距离超过 5.7 厘米，长发可能更适合你。如果小于这个数值，短发会是更好的选择。然而，这种简单的测量方法有时候并不那么精确，尤其是对于那些下巴较长或者身材娇小的女性来说，长发可能会让你显得更加矮小。为了找到最适合自己的发型长度，可以尝试一个更精确的计算方法。首先，用你的身高除以3，然后从这个结果中减去你脸部从下巴到发际线的纵向长度，得到的数值我们称之为 A。 最后，将你的耳垂到下巴的长度加上这个数值 A， 这样就能得到专属于你的最佳发型长度。这样一来，无论是长发还是短发，都能让你看起来更加协调和美丽。方法2：看头宽选发长，3种长度都很美。不想将发长局限在某个长度，也可试着看头宽选发长。短发的朋友们，可以考虑让头发的长度不超过头宽的范围，这样能避免那种蓬松的像爆炸头一样的效果，让整体看起来更加清爽。至于中长发，建议保持头发长度与头宽的比例在1.4到1:1.6之间，这样的比例既不会显得过于沉重，也能展现出优雅的气质。至于长发，让头发长度达到头宽的2倍左右，可以营造出飘逸的美感。但要小心，如果头型较窄而头发过长，可能会让脸型看起来更大，甚至给人一种头秃的错觉。所以选择发型时，不妨多考虑一下头宽与发长的比例，找到最适合自己的那一款。方法3：选出最减龄的发长，得看中庭长度。也有不少女人上了年纪后，明明不是长发，却仍旧显得有些老气横秋，这是因为没有注意到中庭的影响。中庭越长，看起来就越成熟。所以，想要看起来年轻一些的朋友们，应该选择那些能够缩短中庭效果的发型。观察一下图片，你会发现，当头发长度介于锁骨以下、胸部以上时，中庭看起来会更长。对于长相显老的女人，这样的发型就不是最佳选择。而那些落在下巴上的短发，或者脖颈附近的中长发，更能带来减龄的效果。3. 大龄女人烫发选对卷度照样很美，可以这样来选。首先，脸型是挑选头发卷度大小的最佳参照，并非说中老年就完全不适合任何卷发。选对合适的卷度，照样美得风情万种。看脸型选合适的卷度是不老美人基础功。圆脸首选能拉长脸型的 S 型大卷，通常卷度在32至28毫米。方脸和菱形脸更适合能中和面部线条的，大于32毫米的温柔大卷。梨形脸和长脸则选28至22厘米的中卷更高雅。
其次，从五官动静看卷发密集度，避开大妈感，要找到一款能够衬托出个人气质的卷发，关键在于要与你的五官相得益彰。比如何赛飞，她的五官圆润而流畅，立体感不强，几乎看不到明显的颧骨和眉骨，属于典型的静态型五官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如果烫上高密度的小卷发，反而会显得过于成熟。相反，低密度的微卷、螺旋卷或蛋卷更能凸显她温柔含蓄的气质。而对于那些面部线条分明、鼻梁高挺、眉骨突出的动态型五官，像羊毛卷或大波浪这样的发型，能够带来更多的起伏和变化，展现出一种活泼和动感。最后，根据发长匹配不同类型的卷度，更迷人。实际上，选择合适的卷发样式和头发的长度是息息相关的。如果头发长到可以触及胸部，那么只在发尾做卷发可能会让整体看起来重心过低，给人一种老气横秋的感觉。所以年纪稍长的女性最好避免这种发型。对于中长发来说，卷发可以集中在中部或者整个头发，但如果你是大头和窄肩的体型，那么全头卷就不是最佳选择。可以考虑高层次的微卷或者保持直发。至于短发，卷发尾和颅顶部分是关键，这样可以增加头发的蓬松感和层次感，让整体造型更加出彩。4. 大龄女性怎么选发型才洋气减龄？这份发型攻略用起来。攻略1：上年纪后脸发腮变大，选这些发型。一是有局部刘海修饰的高层次发型，时髦减龄。总的来说，比起油腻显老的长发小卷，剪短发、烫微卷或留直发会让60-70岁的女性看起来更洋气减龄。但脸大发腮的人距离变美还差一点刘海，用斜刘海、空气刘海、龙须刘海修饰发际线和大额头，配上高层次发型轻松变巴掌脸。2是有耳后 C 型括弧的蓬松微卷发，洋气高级，气质女人显脸小还有一招，就是耳后 C 型括弧。这个细节不仅能让脸型变得更流畅，还能通过增加发宽和脸宽的对比，视觉上显脸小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耳后的 C 型括弧弧度要和脸型弧度有明显差别，长度过耳的发型还要记得烫个高颅顶，避免发型头轻脚重。攻略2： 60-70岁易垮脸、瘦脱相，要选这些。第一，多尝试有向上发流线条的盘发、扎发。长发配上小卷，对中老年女人来说，会无意间增添岁月感，看起来显老。这样的发型往往带有过多的垂坠线条，无形中放大了眼角的鱼尾纹、嘴角的木偶纹以及眼下的眼袋，这些都容易让人看起来更加衰老。尝试剪短发，不仅能够摆脱沉重感，还能带来新的活力。同时将头发盘起，或者选择高于耳朵的半扎发式，可以创造出更多向上的线条。这样的改变会让脸部轮廓看起来更加紧实，充满活力。第2，将层次微卷与短发结合，1秒回到青春。也可适当增加发型的动感，巧妙地融入层次感、微卷和短发的元素，这样不仅能够营造出发亮丰盈的错觉，还能让整个发型看起来更加活泼自然。轻盈的卷曲和层次分明的发丝，仿佛在风中轻轻舞动，是不是让人感到愉悦呢？对于圆脸或宽脸型的朋友，建议在打造发型时，让头顶的卷曲和宽度略小于发尾部分，这样可以拉长脸部线条，让脸型看起来更加修长。至于梨形脸型的朋友，短发造型时应避免在发尾处做卷曲，而是应该将卷曲的重点放在太阳穴和头顶区域，这样可以更好地平衡脸型，展现出更加和谐的美感。攻略3：清除中老年的老气感，加分项不能少。加分点1：
高层次发型和卷发不宜配复杂的造型。都说失之毫厘，差之千里，有时候不合时宜的搭配细节，也会让精心挑选的发型效果大打折扣。譬如线条本就冗杂的卷发和高层次发型，打扮时就应避开元素复杂、花纹花哨的繁琐款服装。华丽复杂的服装配简约的深色短发、盘发会更贵气。加分点2，自然发色加有光泽的首饰点缀更贵气。有时候不管怎么打理，头发似乎总是带着一种沉闷的老气，缺少了那份迷人的光泽。除了用护发精油涂抹发梢，定期做发膜护理来唤醒头发的光彩，搭配一些首饰也能为你的造型增添一抹亮色。对于中老年朋友来说，选择那些闪耀着光泽、质感上乘的首饰，比如珍珠、钻石、金银饰品，总能为你的风采加分。佩戴金银饰品时，要考虑一下自己的肤色，选择与之相称的款式，这样更能衬托出你的气质。特别是对于那些脸部线条分明、轮廓清晰的人来说，挑选一些小巧而精致的耳环，恰到好处的点缀在耳畔，可以更好地突出五官的立体感和独特魅力。这样的搭配不仅让你看起来更加时髦，还能巧妙地强调面部特征，达到极佳的装饰效果。因此，在时尚的潮流中，想要成为众人瞩目的焦点，不妨尝试这种耳环与脸型的完美结合，提升你的时尚感。如果你的脸较为宽大，或者轮廓线条过于刚硬，挑选项链时可能会感到有些棘手。建议选择那些设计感强烈、长度适中的链条项链，不仅能巧妙地勾勒出颈部的优美线条，还能为你的整体造型增添层次和亮点。在挑选项链的材质和款式时，不妨根据个人的喜好和需求来搭配，用最适合自己的方式，自信地展现你的魅力和风采。女人到了我们这个年纪，还有一个烦恼，就是发色的问题。随着年岁渐长，白发已然爬上了我们的发丝，很多女人此时都很苦恼，每个月都往理发店跑去染发。那么我们该如何挑选头发颜色呢？1. 告别尴尬色差，自然才是最美的滤镜。如果你的头发已经全部变白，此时真的不必再为发色而忧心，因为自然白是很干净的颜色，就算不染头发依然也很优雅。如果你的发色还没有全部变白，此时头发有黑有白，黑白杂糅在一起就显得有点杂乱，不干净。如果实在不能接受这样的发色，想要遮盖白发又不失优雅，试试这些自然的发色。2. 温暖棕色系，秋日里的温柔情书。漫步在铺满落叶的秋日小径上，阳光透过树梢，洒在你那一头温暖而不张扬的棕色秀发上。这不仅仅是一种颜色，它是秋天的缩影，是温暖与知性的完美融合。不管你是冷白皮还是暖黄皮，这款棕色都能完美适配，让你的脸庞显得更加柔和，整个人散发出温柔又清熟的光芒。3. 深邃酒红色，活力四射的秘密武器。想要瞬间提升气色，让人眼前一亮，深邃的酒红色绝对是你的不二之选。这款发色不仅能让你的肌肤看起来更加白皙透亮，还能让你整个人充满活力和自信，仿佛岁月都在这一刻为你驻足。但需要注意，在选择酒红发色时，最好是多尝试偏黑色的色调，即使长出了新发，也不会显得太突兀。4. 优雅金色系，阳光下的闪耀女王。谁说金色只属于年轻人？中老年女性同样可以驾驭这份闪耀与优雅。金色的光芒在阳光下跳跃，既保留了时尚感，又不失成熟女性的稳重与大气。建议中老年女性尝试选择偏棕色调的金色系发色，能避免造型显得太浮夸，也能让你在人群中脱颖而出，成为那个最耀眼的存在。还有，护发就像护肤一样重要，
我们要对头发温柔以待，尽量避免频繁染烫，给它们足够的休息时间。选择温和的洗护产品，像是给头发做 SPA 一样细心呵护。别忘了定期做发膜护理，让秀发从根到梢都散发出健康迷人的光泽，这样无论你选择哪种发色，都能轻松驾驭，美出新高度。如果此时此刻你想换个新发型，这里有几个简单易行的发型推荐给你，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选择。第一款，3/7分超短发，别再把头发全部梳到后面，那样只会让你脸上的小瑕疵更加明显。尝试一下换个刘海吧，它不仅能帮你巧妙地修饰脸型，而且特别适合我们这些年纪稍长的姐妹。选择一个3/7分的刘海，既能恰到好处地露出额头，又能巧妙地遮掩颧骨和发际线，让你的脸庞看起来更加精致。搭配上一款清爽的短发，既方便打理，又增添了几分干练，整个人都会显得更加精神焕发。第二款，锁骨微卷发。锁骨附近的微卷发，既能遮住一些小瑕疵，又能展现出优雅的气质。这种发型温柔而不失个性，特别适合想要保持年轻感的你。锁骨发就是那种发梢刚好到锁骨附近的发型，跟肩膀线条搭得正好，看着挺协调的。这种发型既有短发的干爽利落，又有长发的温柔感觉。发梢的位置刚好在锁骨那儿，能巧妙地吸引大家的目光，还能让整个人看起来瘦瘦的，还带点清爽。锁骨发特别能突出脖子和肩膀的曲线美，让人看起来更优雅迷人。而且它很百搭，不管是平时穿啥衣服，还是去啥场合，都能轻松应对。打理起来也很简单，不需要很多复杂的步骤，就能让头发看起来很自然漂亮。所以对很多中年女士来说，锁骨短发这种刚刚好的长度，既满足了她们想要的优雅知性，也兼顾了随性的自然美。第三款，中长发扎发。还有中长发扎发，特别是鹅蛋脸或者倒三角脸的女生，五官紧凑，线条流畅，可以大胆尝试扎发，把脸露出来，这样能更好地展现出脸部的立体感。对于中年女性，可以选择一些简单大方的扎发，比如麻花马尾或者低丸子头，这样既能突出个人的魅力，又能体现出成熟女性的优雅气质。所以找到合适的发型是变美的关键一步。从今天开始，向那些笨重又显年龄的小卷和经常需要染黑的头发说声拜拜啦！勇敢点，跳出舒适圈，换个新发型，染个新发色，就像换了身战袍，迎接每一个灿烂的日子。好了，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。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或者看后有所醒悟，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欢迎留言和投稿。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